天我们在洗碗。本周局部高温达39.7摄氏度。小飞棍来喽！妈妈，我想出去玩。那我乖，妈妈昨天已经晒黑一个渡人找爸爸去。爸爸，我想出去玩。那你找妹妹去玩。我不想，我想跟你出去玩。想出去玩也行，我们得把家里的事情做掉，我们就可以出去玩了。当然，你做家里的事情，爸爸会帮你一起做的，可以吧？可以。来了个。Let it go。带小朋友一起干活，我的作用非常大，我能起到一个监督的作用。你把手带。今天我们在洗碗。洗完碗要去干嘛？洗完碗要收玩具。收完玩具要干嘛？出去玩。哎，不对，还要洗衣服。洗干净吗？还是得我来。洗碗成功。这个位置真的好，就是给你设计用的，最棒的，你是最棒的，你负责干活，我负责加油。关门。OK。 What can I say? It's just a day in my life. I'm up early in the morning, in bed early at night. To be productive at work, I gotta be well rested. 来吧，看一下我们的劳动成果，干干净净。娟，小马醒了，快去看看，给他泡点奶。妹醒了，快去给他泡点奶。我去。姐娟，爸爸。我去。啊，爸爸来了啊！喝奶去。爸爸，哎，为什么小马不用吸管？因为小马还小啊，它有宝宝专用的奶瓶啊，就像你小时候用的也是这个贝亲。你看现在不给你喂得白白胖胖的吗？那还比我还大耶！那当然，贝亲都70年了，比爸爸还大。他们在上海还有自己的工厂呢。那下次有空带你去逛一下。可以。你看小马喝的香不香？嘴巴牢牢的含住这个奶嘴，喝完了也不会胀气，小马也就不会哭闹了。而且这个奶嘴不吸就不出奶，专治你俩这种一喝奶就急的小朋友。小马喝不容易呛奶。喝得好快呀你！大家想不想吃冰淇淋？大家想吃你给我上。不，我无疑是伤心的。服了，就我也吃了。你看小马的表情。你看，那台衣服没晒，快去，你快点啊，要不然我把衣服给妹妹晒了，不让你晒了。哦，谢谢你。这是谁的衣服啊？妈妈的。对，这是谁的？爸爸的。90是你们的，一个都没有我的。你衣服呢？不在我身上吗？还没晒完呢，你们就跑了。OK， 别人说干黑了。另一个人，哪个才是小马的？这是我们两个。啊，你的？爸爸，你要喝奶吗？可以吗？可以呀，那你喝奶就喝奶。哦，好看吗？好看。噔噔噔噔。好累呀。累着了吧，乖儿子，喝个果汁，还是老爸想着你吧。干杯！前面不是出去玩吗？现在还去吗？明天吧。明天？为什么不去？去啊，走啊，走啊。明天吧。好累呀。